35歲逆襲成焦點，李沁低調封神，全網啞口無言，背後有何隱情？從昆曲閨秀到飒爽女將軍，李沁用15年證明，不靠炒作也能炸翻全場。新劇《一笑隨歌》3天破3億，海外熱度爆表。35歲的她終於迎來全圈真香時刻，這碗低調熬成的高湯值得細品。35歲李沁悶聲逆襲引爆娛樂圈，女將軍天花板到底憑啥讓大家集體閉嘴？娛樂圈這灘水，真是一天不看都能冒出一堆新瓜。可你說這2年誰最能冷不丁給全場整沉默的？沒錯，就是那個17年前靠着薛寶釵小姑娘溫溫柔柔出道，結果今年35歲了才讓全圈一眾營銷號乖乖閉嘴，甚至連黑子都詞窮了。真的，我自己反覆扒了幾遍熱搜，發現李沁這波是屬於用悶聲做大事的典範。其實要說李沁本身，最初我對她印象還停留在昆曲小閨秀那個階段。對，就是那個昆曲世家傳人哦，不對，後來我才發現她其實不是正經科班出身，小時候主攻過昆曲閨門旦而已。不過人家氣質是板上釘釘的閨門旦模板，溫婉安靜，帶點骨子裡的古典勁兒。紅是紅了，那陣子業內都覺得她形象好，氣質稀缺，歷史劇、苦情劇一部接一部，成了古裝小白花專業戶。你看她同期那些人，炒緋聞、捆流量、綜藝轟炸輪番上陣，各種花式搏出位，偏偏李沁仿佛裝了消音器，不炒作，不搶 C 位，沒流量劇本加持，除了偶爾有點熱搜，全靠作品硬撐。她自己都說過，寧願慢慢爬，也不想靠噱頭搶風頭。其實有時候我都替她着急，再這樣下去，觀眾還記得你嗎？還真只有2個《楚喬傳》裡那個元純公主，一個純工具人女配《慶餘年》裡林婉兒，明明是主角團，戲份卻是妥妥的鑲邊。至於那部《白鹿原》的田小娥，追風者的沈婧貞，雖然有口碑，但討論度總差口氣，好像誰在她身上安了個定時炸彈，時間一到，直接炸翻了整個圈。先是綜藝《花少童心計》，天哪！網友們全程李沁真香大合唱，吃飯香，能幹活，還特會照顧人，性格裡一點沒有嬌氣，就是那種不吵不鬧，溫柔穩定，動手能力爆表的姐姐。連我媽看完都說，這姑娘長得清冷，心卻熱乎呢。然後我順手刷了下她的新劇《一笑隨歌》，好家伙，這女將軍簡直太飒了。李沁飾演的傅一笑，對，不是傅一笑，是傅一笑，差點寫錯。她一出場就是紅盔甲，長弓在手，完全沒有女扮男裝那點小家子氣，直接以女子之身鎮場。不是我吹，李沁的那種力量感很近，屬實是近幾年古裝劇裡最靠譜的女將軍之一。她雖然身形瘦，但氣場賊足，拉弓射箭一氣呵成，完全沒有豆芽菜冒充將軍的違和感。比如《錦月如歌》裡周也演飛鴻將軍，明明設定是女中豪傑，結果鎧甲一穿，全是小鳥依人那味兒。還有宋軼在《雨盡長安》裡演個鎮北將軍，結果走路還拎裙擺，射箭軟綿綿，說句得罪人的話，這哪是女將軍？她的動作利索，指令乾脆，說台詞也帶勁，關鍵是你感覺她真的能上戰場。她為了這個角色還苦練了騎射3個月，這還不是我編的，坊間都賺瘋了。動作戲賞心悅目，連喝醉念詩那段都被網友盛讚殺伐果斷，剛柔並濟，真有點辛棄疾的風骨。其實她日常細節可暖了，有一場差點體力透支，眼神還保持警覺，吃東西也不忘軍營裡的幹練勁兒。說句跑題的，就現在捲成麻花的影視圈，大家都盯着流量、數據，單日破多少億，
其實有幾個真把細節打磨到這種地步。李沁今年這波是不是正好趕上觀眾審美回歸理性了？我一度懷疑他是不是天生慢熱型，後來想想，也許他就是等着這一天。對了，我差點忘了，一笑隨歌上線才3天，網賺全網播量破了3億，海外播放也爆了。泰國 TikTok 直接播放量拉滿，熱度嗷嗷漲。其實李沁這個人骨子裡就不是那種我要紅我要爆的性格。你看他平時採訪話不多，也不搶話筒，專心拍戲，綜藝裡照顧人，和誰都能玩得來。現在倒好，到了35歲，一朝爆發，連黑子都開始倒戈說他穩、狠、飒。有人調侃說，李沁是娛樂圈低調大殺器，前半生是隱形人，後半場直接全雷打。畢竟他沒有什麼緋聞，頂多和誰賺過一點點緋聞，但也沒怎麼火過。誰來着？他要是再拿個視後，那辛芷蕾都得給他讓個位。最後插播個小花絮，聽說有粉絲在機場偶遇李沁，結果人家自己搬行李幫大家讓路，笑着說別拍啦，容易磕着，一副鄰家姐姐的樣子。是真是假我不敢保證，但現在看來這句話大抵是成真了。蘇州女兒李沁回鄉亮相當代年會，鎏金魚尾裙加昆曲儀態，美得像幅古畫。2025年12月4日，蘇州，一場由資生堂專業美髮品牌新施珀利與漢高集團聯合舉辦的年會，因一位女明星的亮相，意外衝上熱搜。李沁身着一襲 Be Queen Story 定制的露肩鎏金亮片拼接黑絲絨魚尾裙，宛如從深海游來的真人版人魚公主，在光影流轉間步步生蓮，瞬間點燃全網熱議。這不僅是一次簡單的品牌活動出席，更像是一場東方美學的沉浸式展演，一次關於明星質感的深度詮釋。這場活動本身是商業性質，但李沁的表現卻遠遠超越了代言人的角色定位。她所穿的這襲禮服，上半身以細密鎏金亮片勾勒肩頸線條，下半身則採用高開叉黑絲絨裙擺，行走間如浪花輕湧，貴氣中透着靈動。搭配水波紋金屬耳飾與 Jimmy Choo 黑色絲絨高跟鞋，整體造型既呼應了煥活原生的品牌理念，也完美契合她近年來深耕的東方美學路線。有意思的是，這件被網友盛讚美到窒息的高定裙，竟是3年前的舊款，可李沁卻用自身的氣質與駕馭力，讓舊衣煥發出全新生命力，印證了那句真正的美人，不靠新衣撐場，而是用氣韻賦予服裝靈魂。比起精修圖，更讓人震撼的是生圖。未經過度修飾的鏡頭下，李沁肌膚瑩潤，捲髮蓬鬆，儀態端莊挺拔，毫無疲態或僵硬感。有網友感嘆，生圖碾壓精修，這才是真正的天生麗質。而這份從容背後，離不開他10年昆曲訓練打下的底子挺拔的身段，修長的天鵝頸，收放自如的體態，讓他在紅毯上自帶一種東方古典氣韻，被形容為柔韌如竹，優雅如鶴。現場視頻中，光影隨裙擺流動，仿佛他不是在走紅毯，而是在演繹一支靜謐的舞蹈。有網友直言，這不是明星走秀，是行走的藝術品。雙引號。然而真正讓輿論發酵的，不是她的美，而是她的人。活動中，她注意到場外粉絲在寒風中等候，主動示意工作人員開放通道，邀請他們入場避寒。簽名時彎腰低頭，輕聲說謝謝。活動結束後，還悄悄整理現場裝飾品，動作自然又低調。這些細節被鏡頭捕捉後迅速傳播，冷言熱腸細節見教養成為高頻評論。有人說，明星最動人的時刻，不是站在聚光燈下閃耀，而是鎂光燈熄滅後，
仍願意俯身撿起一片紙屑。李沁做到了。他的這次亮相也恰逢新劇《七夜雪》熱播，劇中他飾演外冷內熱的藥師谷主，與現實中柔中藏剛的氣質形成奇妙互文。從《慶餘年》裡楚楚動人的林婉兒，到如今氣場全開的解戲代表，李沁完成了戲路與時尚風格的雙重進階。而這一切並非偶然。作為資生堂專業美髮品牌大使，他自2025年8月官宣以來，每一次亮相都與品牌理念深度綁定。此次年會更是將原生之美與內在力量具象化呈現，極大提升了商業價值與公眾好感度。更令人動容的是他與蘇州的情感連結。這次活動是他少有的回鄉公開露面，面對本地粉絲格外親切，言語間流露歸屬感。對於一座城市而言，能走出這樣一位既有實力又有溫度的代言人，何嘗不是一種驕傲？說到底，李沁這場年會表現之所以刷屏，不只是因為一件裙子、一張臉，而是因為它讓我們看到，真正的美是內外兼修的結果。它來自日復一日的自律，來自對職業的敬畏，來自對他人不經意的溫柔。在這個流量易逝的時代，他用行動證明明星的長久之道，不在於熱搜多少，而在於能否在每一個細節裡活成別人心中的光。當別人還在拼造型、搶鏡頭時，李沁早已明白，最美的姿態不是站在高處俯視，而是低頭時仍記得為他人撐一把傘。